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虾，欢迎大家收看咱们本期视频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《三国志》的一个改版，叫火凤凰这么一个版本。这个版本其实和《三国志》三剑圣版本差不多，只是说把这个关卡的顺序直接给它打乱了。然后就是这个版本的这个音效，感觉非常的嘈杂，类似于快打旋风那个声音。像这个版本有好多朋友应该也是非常的熟悉，因为在咱们小时候的话，在游戏室里面有玩过这个版本。这个版本主打的就是一个过瘾，主打的就是一个解压，因为它每一关都会有武器，所以说有武器的情况下，咱们就选择赵云，因为咱们的这个角色啊，你是可以选择的。开场的时候选择一个黄忠，但是是因为他没有武器，有武器了以后，咱们就直接选择赵云，因为赵云他这个角色的这个使用武器以后，他这个攻击距离会变长，然后他这个下跳，是下跳是下 A， 这个具体我也忘了啊，反正就是有一个跑板的效果，就是这一招，你看哐当哐当哐当，哎，跑的也是非常的快啊。现在也是拿上了一把草剃，草剃就不用说了吧，所有的小兵夸他一下直接带走，太帅了。这个草剃剑，这个音效也是比较嘈杂，是吧？哎，夸他一下，很帅气啊。这个版本也是和三剑圣一样，开场了以后会有3个炸弹供你使用，而且你在使用炸弹的时候，自身是属于一个无敌的状态，直接隐身了，是吧？哎，小兵也是一刀一个，直接来了一个分尸，很过瘾啊！这个版本就是过瘾啊。然后咱们今天的玩家是兔子党金门大帝，他这一局打的也是一个速通，而且这一局也是当前这个版本的一个速通记录，21分46秒，非常非常的快啊！这个版本其实也是考验你的综合能力。如果有武器的情况下，咱们就选择赵云；如果在没有武器的情况下，咱们就选择黄忠。如果是和 BOSS 单挑的情况下，就像那个吕布的话，咱们就选择张飞，对吧？这里小兵也是一下一个，很帅，过瘾啊！好，准备来到第一关的 BOSS 徐晃。直接往前走，把 BOSS 直接给他引出来，先引出来再说。哎呀，这个武器这个伤害，再来，错位打，防止他撞到你。最后直接来了一个分尸啊，太帅了。哎，他说的是英文吧？那这个版本是不是美版啊？正常情况下，这个玩意儿都是三国志都是一个日版。好，长坂坡，长坂坡使用赵云也是非常符合《三国演义》的剧情，非常的哇塞！这里连续的使用炸弹，把兵全部都给他清掉。使用炸弹以后，自身是闪闪发光，你闪闪发光的时候，自身是一个无敌状态。好，来了啊！长坂坡7进7出。我当年在当阳长坂坡时，单枪匹马，视曹兵83万大军如同草芥，今有军有将，有何惧哉？我乃常山赵子龙也！我乃常山赵子龙也！现在咱们手拿草剃，谁都不惧啊！好，继续往前冲，准备干一个 BOSS， 来了。直接给我弄他，这个小伤害。好，炸弹，炸弹隐身，炸弹引落。好，直接给他带走，太帅了。准备要去救阿斗。夫人，末将来迟，夫人吃苦了。阿斗要命矣！夫人，好，带上阿斗往回冲。现在已经来到第3关了，这里捡上了一把圣剑。赵云拿这个圣剑不是特别的好用啊。看一下这里要不要选择角色。好，果然是换角色了，换了一个黄忠。
因为圣剑它这个伤害不是特别的高，所以说咱们也是直接选择换成一个黄装，利用这个3连射去打伤害打输出，因为3连射的伤害还是非常高的。唰，然后如果是近距离的话，咱们就使用圣剑直接给他干过去；如果是距离比较远的情况下，咱们就使用3连射。好，3连射开始射起来，哎，距离比较近，然后直接使用圣剑直接给他砍过去。其实如果按《三国演义》里面来说啊，这个地方还没有把黄忠给他招过来，是吧？但是游戏嘛，咱们就不要注意这些细节。现在身上还有2颗炸弹，这2颗炸弹应该是留在桥上，留在墙上这个炸兵用。好，一刀砍死，往前冲。小肥肥，这里要注意啊，不要让这个小兵去左右夹击你，最好把兵全部都给他控到一面，控到一个方向，这样的话比较安全，比较稳当。好，直接给他射过去，连箭带射，非常的哇塞。好，这里又捡上了一把草剃，捡上草剃以后，那毫无疑问啊，还要再换回赵云。但是他现在没有换，应该是来不及，因为这里兵比较多。好，先把兵给他清掉，哎，行了，把这个角色再给他换回来，换成一个赵元。一德，助我！子龙苏醒，追兵我自当之。这个剧情是这个剧情，但是咱们玩游戏打 BOSS 还得是咱们赵云上，因为咱们现在已经拿上草剃剑了。好，2把这个手雷。直接给他炸出来，你看这个 boss 根本就不行，草剃直接给他带走，非常的哇塞。好，现在又回到了第1关，他这个关卡和原版不一样，是打乱顺序的。捡上上剑，哎，换剑。他这个剑应该是随机性的，你不确定到底是哪里出什么剑。草剃剑不行啊，还得是啊，这个圣剑不行啊，还得是草剃。前面还有，不要慌。往前走，把兵全部都给他引出来，然后扔了1颗雷，再来1颗雷，啊，只扔了1颗雷。再来1颗，漂亮。好，准备打一个离点，离点旁边应该有一个草剃，就是他坐的那个凳子，一个雪沙，把草剃给他捡上，然后哐当2剑直接带走，就是这么的快，就是这么的嚣张，不愧是常山赵子龙。我乃常山赵子龙也，我乃常山赵子龙也。好，咱们接着看啊，现在已经来到第4关，先捡上草剃再说啊。捡上草剃以后，就是一个神的存在啊！人挡杀人，佛挡杀佛，哐当一下直接带走。这个包子根本也是不需要。你现在虽然捡上了武器了，但是你千万不能挨揍。如果你只要挨揍，你这个武器它就会消失。好，来到 BOSS， 直接就开始剁他。好，用1颗雷，保证自己是一个无敌的状态，然后使用草剃剑直接削他。最后又来了一个分尸，很帅啊！不愧是在这个三国里面最帅的一个男人。好，又到了咱们小时候最喜欢的一个场景，也是咱们小时候游戏厅里面老板最讨厌的一个场景，吃包子。不能吃包子。吃包子不能玩，直接给你关机。他这个包子吃的也是非常非常的快啊！他这里用的是一个连发，如果你是正常手按的话，其实也能按出来，但是很难，哎，非常非常难。好，咱们接着咱们的关卡继续啊！
哎，你听这个 BOSS 的声音，他这个声音是不是就和快打旋风第一关的 BOSS 那个声音是一毛一样，一毛毛一样？好，这把剑应该是啊，换剑，换上草剃再说。一左一右，疯狂输出。因为赵云拿上了武器以后，他的攻击距离会非常的长，所以说咱们在打敌人的时候可以稍微拉远一点点距离。这里使用了炸弹，这个炸弹用的，哎，非常的有灵性啊！一看这个 BOSS 要揍咱了，然后直接不犹豫，直接不徘徊，直接扔了一个炸弹啊，保护一下自己。好，最后把这个许褚直接给他带走。I'm taking the field. Limbei. 你这个许褚，再见。不是这样说的啊。好，准备打3美了啊！打3美的话就不能选择赵云了，可以选择关羽或者是选择黄忠。如果是我玩的话，我肯定是选择关羽。哎，他这里又换人了啊！哎，被揍了，血杀控一手。好，果然是换上了黄忠啊！黄忠的攻击力比较强，攻击力比较高，是用3连射。但是在咱们小时候玩这个游戏的话是没有连发，所以说基本上是选择关羽，因为关羽他的伤害比较高。把3美全部都给他挤，哎呀，挤到一起，一颗手雷。这个手雷如果是稍微早一点点放的话，应该不会挨揍。一个鸡腿吃上了，再来一颗炸弹。好，还剩一个，射他，老当益壮。这老家伙射的非常的疯狂，疯狂的射他，哎，直接就给他射死了。其实这个版本还可以选择2个敌方角色啊，2个 BOSS 啊。哎，这里没有换角色吗？直接选择了赵云去干他。哦，因为这里的小兵他的血量比较低，所以说赵云也行，是吧？只要过了这一个场景以后，下面还有剑，还有武器，先给他丢过去，再扔炸弹，保护一下自己，顺便清一清兵，再来一颗升龙，小匕首直接给他丢掉，快速往前冲。先把武器捡上再说，哎，捡上了草剃以后就好弄了。疯狂的跑板，把所有的敌人全部都给他引出来，用了一个炸弹，清一下兵。注意走位，千万不能挨揍。好，捡上鸡腿。这段场景又换成了一个黄忠，因为这个武器咱不能给他带过来啊。注意控兵，打兵的时候一定要拉远距离，利用咱们的3连射去打，咵咵咵咵咵咵。哎呀，黄忠想爆他，没想到让他先下手为强了，直接爆了咱们了，给他丢过去，然后3连射继续射。拉开距离打，躲一点。危险的情况下可以给一个血杀，毕竟咱们现在已经没有炸弹了。他也会射兵啊，他也会射箭。好，来到曹仁，上面呢是2把刀，所以说这个就不换赵云了，直接就选择使用黄忠。所以说这里也是对你的基本功的一个体验啊。你玩这个游戏，你所有的角色都得精通，要不然的话，你想打输出你也打不好。给他压制住啊！是啊，注意小兵过来，咱们就直接给他血杀。好，血杀控一下。黄忠这个老家伙，他的血杀范围还是比较大的，血杀再控。升龙打过去，然后3连射继续射。注意后面的兵，先控一下，趁着 BOSS 不过来。好，打到一起，
3连射开始射起来，这样的话就不用担心了啊，不用担心他会偷袭咱们。最后一套血杀，哎，差一丢丢，血杀挡了一手，再来一个带走。这个曹仁非常的聪明啊，还会格挡，挡了一下子。准备打木人，打木人就不要犹豫，不要徘徊，直接给我选择关羽，因为关羽他的平 A， 他的伤害非常的高，所以说打木人也是非常的快。如果你要是选择赵云的话，有可能要打2下到3下。关羽这个轻的1下，重的2下。好，打完以后快速把角色再给他换回来，换成一个赵云。好，来到第8关赤壁之战。哎，捡上圣剑，圣剑不太行啊。圣剑虽然伤害不是特别的高，但是圣剑控兵还是相当可以啊。只要打1下，就直接有一个击倒的效果，一个血杀，把剑丢了又给他捡上了。这里箱子上面，哎，换上草器，这就行了。开始无脑的屠杀，一下一个很过瘾啊！注意走位，小兵血量还挺高啊，一下还没有砍死，还得再补一下子，往前走。大高个，站好位置，胖子直接带走。这个大高个的血量还是比较多的啊，也就是相当于一个小精英怪了。张辽压制住他，然后使用炸弹保护一下自己。只要 BOSS 过来，只要兵过来，咱们就直接使用炸弹，最后再来一下死。I have killed General Chen Yanji. 华容道。好，这里准备下水了，下水了以后武器就没了。这里角色应该还要换，还要再换回黄忠。先控兵，先把兵给他控到一起再说。好，换角色，3连射，继续给我射起来。要注意距离，稍微拉远一点点，但是也不要特别的远。如果是特别远的话，3连射就射不到了，射不到3下。太近的话也不行，太近比较危险。就使用血杀控一下。好，换上了一个关羽。待会儿打这个吕布的话，应该要选择赵云吧？啊，不对，选择张飞吧，因为张飞单打独斗非常的强。但是关羽这个角色，他的伤害是非常的高。咱们来看一下啊，吕布。
这里吕布总拿个剑。好，给了一个雷，先炸一下。这里兵比较多，待会儿咱们要养兵，先把兵养住了以后，应该再换回张飞。先把三枚给他砍死，应该最后要留一个弓箭兵，养一个弓箭兵。先给他剁了。好，丢过来血砂矿，把武器给他丢掉。这里要换角色了吧？扔过来，控兵。不换角色吗？好，换了啊。换上这个张飞了以后，就使用这个抓，就可以达到一个无限连的状态，可以把这个吕布直接给他弄死。直接抢劫，哎呀，三姓家奴，可是呢阉人张翼德。一定要注意这个弓箭兵，不能给他弄死。现在 BOSS 的血量差不多了，好，先把他就可以把他弄死了，因为他刷兵的过程，对吧，也是有时间。咱们就利用这个过程，就可以把 BOSS 直接给他带走。好，再见。这样的话，吕布就直接带走了，然后到曹操以后，直接就给他放走就行了。毕竟咱们打的是一个速通，所以说就不和这个曹操正面交锋了。这样的话就通关了。好，那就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小虾，咱们下期节目再见。